我做这部片最大的满足就是它提供了非常多丰富的画面，然后很漂亮，然后又很稀有。那我们可以利用声音的那个魅力，去把这个片子展现出来。比方说，北极它有拍到那种暴风雪的效果。那天暴风雪，然后那北极熊怎么躲那些暴风雪？它也有拍到北极非常的安静，安静到好像寂静无声的效果，那种感觉这样。所以这些声音就可以有很好的那种发挥的空间，甚至你可以用5.1声道，你可以用环绕声去表达这些事情。像暴风雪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让声音风从左边啊、右边啊，然后有非常好的低频这样。那安静的时候呢，我们也可以做很细微的声音，让人家觉得说啊，这些冰只是浮在上面，他们互相非常安静。那边没有风，就什么都没有，因为北极也没有车，也没有船，也没有飞机，它就是非常安静的。所以这个是这部电影很特别的地方。